姐妹啊，大佐，他们在那里。<笑>我是劝，你听着，现在我们把你包围了，你们已经没有活路了，把箱子交出来。 我看你们还是乖乖的把箱子交出来。看来这个箱子对他们很重要，这里边一定是什么宝贝。准下去。嗯，嗨，走。山本老贼，我知道，这箱子对你们来说很重要，只要你把我们放了。 我就把这箱子还给你们。哎，箱子被寂寞拿走了，我们拿什么给他呀？先拖他们一阵再说，让寂寞有时间撤离。你撤吧，我是谁？我的耐心是有限的，你们觉得还有资格和我讨价还价吗？ 好啊，山本老贼，你要是敢毙了我们，我们就先把这箱子给炸了，让你什么也得不着。小李子，我这子弹不多了，你那还有什么？我也不多了，就剩几颗子弹了。不过还有一颗手榴弹。实在不行的话。 我们跟他们同归于尽。好，我放你们走，把箱子留下。好，山本，让你的人给我们绕出一条道来。好，大佐，不能放了他们，不能让他们走啊！杀了吴喜春和李昌鹏，有几队就完了。 脱衣服，什么？脱衣服，快点！直下去，嘿，把他扔出来，让他们过去，嘿。让开！都让开！李彻鹏，把箱子放下，我们不会追击的。大佐。 我们打死他们吧！哎呀，哎，大哥，老大，把箱子放下。把箱子放下。把枪给我放下！放下！快点，把枪放下！快放下！不然的话，把箱子炸了，放不放？把枪放下。 大佐，快把这放下！放下，走，都让开！李彻鹏。 把箱子给我放下！好，马上就放。
别在这了，检查一下箱子。 休息一下，哎，小李子，你还挺厉害的。那当然，跟你学的，瞒天过海。你不跟我学点好？不管是什么方法，只要是能奏效，那就都是好的。行了，不多说了，赶紧跟蒜头他们去汇合吧，回武家村。 小子，躲回来没有？小子不是，你放心，箱子我一定会躲回来的。如果躲不回来，我亲父向西元将军谢罪。小子，一定要躲回来。你放心，是。当总阁下，我们为什么不追击游击队？为什么不追击那个无喜车？别弄！我知道自己该怎么做。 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把小城捕食和设备运到县城里，不能再出什么差错。嗨！ 喜春呢？喜春，哎，耿田，喜春队长和李云亮他们为了掩护我们，他们，哎呀，喜春，你怎么就一个人走了呢？你让我跟狗蛋怎么活呀？林明，我这还没死呢，你哭什么丧啊？你没事啊？我有什么事啊？你看不见啊？ 吓死我了！刘雨菲呢？在里面呢。我们去看看。好，就吓死我了。行。哎，队长，你们没事吧？都没事。我们这一次啊，把山门的狗日的又当猴耍了一回。啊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。哎，我没想到这小韩同志在战场上还真是，还真有两下子。哎，你杀了几个小鬼子？我啊，别提了，我现在想想，还挺后怕的。
不怕，以后多杀几次就不怕了啊！哎，大家都进去吧。哎，狗蛋儿，想没有啊？想。走。